大家好，我是薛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糖尿病是一种常见的病，多发病，目前糖尿病的发病率呈现快速增长的趋势。数据显示，我国糖尿病患病率上升至 11.2%。 如果您也是糖友中的一份子，如何面对管理这个甜蜜负担呢？糖尿病对身体的损害可以用一个通俗的例子来解释。如果你把一个新鲜的苹果放在清水里，这个苹果可能不会有什么变化，但如果你把这个苹果放在糖水里，它可能就会变成蜜饯。同理，糖尿病患者的血液含糖量高，会对全身产生损害，首当其冲的就是血管，出现诸如心脑血管疾病、脑梗、心梗、动脉粥样硬化、糖尿病足等大血管并发症。除大血管并发症外，糖尿病还会导致微血管并发症，比如糖尿病视网膜病变、糖尿病肾病等。其实糖尿病是可以提前发现、控制和避免的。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对控制血糖和预防糖尿病有很大帮助的食疗方，可以很好的改善糖尿病患者的糖耐量，达到降低血糖、降低血脂的作用，同时还能够增强胰岛素的敏感性，软化血管，解除疲劳。这种方法不仅简单，而且效果也是非常立竿见影的，没有任何副作用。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10克左右的清浅柳叶。现代研究表明，清浅柳含有多类活性保健成分，首先是丰富的无机元素，比如锌、铁、铜等人体必需的微量元素，以及钾、镁、钙、钠等微量元素，是一种高钾低钠的有机食品，特别是与糖代谢和胰岛素作用密切相关的微量元素。现代科学家研究表明，清浅柳具有多方面的药理活性，包括降血糖、降血脂、降血压，增强机体免疫力，抗氧化、防衰老、抑菌、抗癌等，特别是显著的降糖和降脂作用，越来越受到国内外众多学者的关注。清浅柳不仅通过调节胰岛素来代谢维持正常血糖，而且能够抑制肝糖预升来调节血压，通过抑制 AD 葡萄糖肝酶活性，从而可以抑制葡萄糖吸收，提高对葡萄糖的耐受能力，达到降血糖的作用。清浅柳还可以减轻和修复胰岛细胞的损伤，促进胰岛素分泌。清浅柳还可以降脂美颜的作用。清浅柳中所含的解脂酶能促进脂肪的分解，以及提高高蛋白分解酶的活性，促使高脂类食物消化分解，从而达到从根本上降脂减肥的目的。洗干净的清浅柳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再准备适量的玉米须。现在也正是玉米大量上市的季节，平时我们在吃玉米的时候，这个玉米须都是扔掉，其实啊，这个玉米须的药用价值是非常高的。这个玉米须我们平时可以用来煲汤或者泡茶，都能够很好达到降三高的效果。因为玉米须对于末梢血管可以起到扩张的效果，因此可以达到降血脂、降血糖、降血压的效果。另外，玉米须还可以起到利尿消肿的作用，并且还可以起到清肝利胆的功效，对于治疗乳汁不通或是糖尿病以及高血压、高血脂的疾病，一般都有一定的辅助作用，对于失眠也有很好的调理作用。玉米须具有利尿消肿安神的作用，可以增加氧化物的排出。如果患有慢性肾炎的患者，不妨经常喝一点玉米须，可以减少尿蛋白以及血尿的情况。经常喝有利于防止肝肾疾病进一步的恶化，为治疗取得时间。玉米须虽然有很多好处，但每天的量应该控制在5克之间。
由于玉米须降血糖的作用比较强，如果是低血糖的患者就不要饮用，以免导致昏厥以及休克。玉米须放入水里清洗干净，洗干净的玉米须控水捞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再准备5克左右的决明子。决明子是一种传统的中药材，被广泛用于中医辅助和保健。它是一种硬壳果实，呈棕黑色，具有苦味。决明子富含丰富的营养物质，包括蛋白质、氨基酸、维生素和多种矿物质。它还含有多种活性成分。第一，决明子还被用于降血脂和保护肝脏。研究发现，决明子中的活性成分可以抑制胆固醇的吸收和合成，降低血压和血脂。它具有保护肝脏的作用，可以减少肝脏损伤和修复肝细胞。第二，决明子还被用于辅助眼睛问题。决明子中富含的决明子酚具有清热迷目的功效，可以缓解眼睛疲劳、眼干涩和视力模糊问题。决明子还可以促进眼部的血液循环，提高视力，预防和辅助眼部疾病。第三，决明子有较强的清热利湿的功效，可以通过刺激脾胃的运动，促进体内湿气排出，改善湿热的症状。同时，决明子还具有一定的泻下作用，可以通便和排毒，缓解便秘和中毒的问题。决明子清洗干净，直接放入养生壶里，把清泉柳叶和玉米须一并加入进去，然后加入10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按花茶的键煮上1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辛苦大家啦。15分钟之后，我们这一道茶就煮好了。这个茶喝起来比较清淡清香，我们可以重复煮上2次，全天代茶饮用，这样的效果会更佳。茶煮好之后，直接倒入杯子里，稍微晾凉就可以饮用。这样一杯带着淡淡清香的控糖茶就做好了。糖尿病可以损伤到我们身体的多个器官，时间长了还会导致一些严重的并发症，甚至威胁到我们的生命。所以我们平时要控制好血糖，管住嘴，迈开腿，再适当喝一些保养茶，对于我们身体控制血糖和预防三高，提高身体免疫力都非常好的效果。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